情侣有请。小龚28岁，来自吉林，个体；小孙27岁，来自吉林，舞蹈老师。有请。欢迎两位哈。主持人你好。好好，谈了几年？2年了。要50万的彩礼是吧？对。给还是不给？哎，真想给。是真给不了。真没有钱。为什么想要那么多呀？因为我觉得我们两个马上要结婚了嘛，我觉得我想要的这个彩礼，我觉得是对我个人的一个保障。什么保障？爱不是最大的保障吗？这50万是个什么保障呢？因为我觉得我这一辈子就结这一次婚，而且我也想看看他的态度。主持人，我觉得这个婚姻是两个人的事儿，就是结婚这个，我给你一个幸福圆满的一个婚礼，一个家庭。但是也许开始吧，我给不上你这些，但是我相信我自己会通过我自己的努力，以后会给你更好的生活，不仅仅是这50万，也许以后会更多。是，想过吗？这些问题我都想过，但是我现在就想要一个保障。我觉得这个彩礼，婚前我提的要求，我觉得他要是不能尽力满足我的话，那是不是我在他心里就不重要？我是一个普通家庭，你说怎么去拿出这50万？我不可能说因为咱们俩的幸福，我去让我父母、让老人去卖房子、卖地吧？这除了50万，还有别的要求吗？我们两个之间问题确实很多。我们马上结婚了，然后他买了一套房子，是我们的婚房，有贷款，贷款也达到了50多万。我说你看能不能在结婚之前我们把这个贷款还清了，因为涉及到以后吧，两个人之间压力也很大，但是他也接受不了。我刚买了一套房子，首付就花了20-30万，然后我再去把剩下的贷款全还上，我靠什么去还呢？我怎么去还呢？再说咱们两个人过日子，一步一步来呗，谁还没有个过程呢？我是这么想的，那婚前我是想把这个贷款还完，还完之后，因为我们结婚以后也会有孩子，然后你现在工作也不是很稳定，每个月收入也不稳定，如果有一个月你这个贷款要是还不上了，是不是就得我来还？那我们两个人彼此的压力是不是就很大？我不想以后过日子的时候两个人弄得压力太大。哎，我姑娘，我特好奇啊，我没别的意思啊，我就好奇的问一下，为什么不能找一个就是哎，给我50万，曹二给我50万娶我，曹二没问题，50万啪拍出来了。您啊，您算了吧，您算了吧。啊，然后我说这房子，哎，说我就要一个房子，这房子是没贷款的，您找这么一步就完了吗？这人也会爱你啊，不一定人家就不爱你，对不对？你干嘛非要跟他身上就这么较着这个劲呢？找别人爱不爱我，我倒是不在意，主要我不也得是喜欢吗？你喜欢他。哦，我们两个肯定也是有感情的呀。那就一起奔日子呗。奔日子，我只是想在婚前把这些问题都解决，让以后两个人的压力都小一点。不能解决吗？我随便说啊，我随便说。所以这房子这事儿，你觉得也完不成，是吧？对呀，因为我认为你说他总考虑说万一我哪个月还不上，就算是即使有一个月我真的是难到那块了，那你履行一下这个义务不就完事儿了吗？再说如果说你真的不愿意，我可以去借，我可以去弄，我可以去想办法，我可以不让你操心就完事儿了呗，对不对？你一说到借的这个问题我更来气。其实我们两个人因为他花钱大手大脚这个事儿吵过很多次架了。他是什么样的人呢？跟朋友出去吃饭，吃10次饭他能花9次的钱，然后呢天天出去跟朋友吃饭喝酒，每天都是12点多以后我们两个能回家。问题是你喝就喝，吃就吃，天天买单不说，还得带着我。那不因为带着你有面儿吗？再一个我不带你谁买单呢？我也没有钱呢，我挣的钱不都给你了吗？我还以为说哎，我带着你不是应该放心吗？原来你没钱是吧？主持人，我不怕大家笑话，我微信里10块钱都没有，就买一盒烟钱都得说买盒烟。我说媳妇儿，我说那个我要去买烟，我说给我转点账，10块、15、20。买完烟根本你都不想买矿泉水了，都这样你说我不带着他我怎么办？吸烟有害健康，戒了。
这苦恼不就没了吗？对吧？那还不是因为你花钱大手大脚吗？那你说跟朋友出去吃饭，吃喝玩乐，十次吃饭你得九次都是你买单。你说我本来我就是一个愿意理财的人，你说你天天这么花钱，一点都不计划，那你说以后日子怎么过呀？那你说你应该知道我是一个什么样的人，本来我就非常大方，尤其跟朋友这方面，我就没有在乎过这个谁吃饭，关于谁给钱呀。我认为说只要大家一起乐呵，尤其是自己的好朋友，你说一个男人谁在外边还没有几个朋友呢，没有社交呢？你觉得你对你的朋友你大方，你觉得这不是大手大脚的给他们乱花钱，对吧？那我想问问你，我借给我朋友3000块钱，之前是因为我朋友吧家里有急事儿，老人生病了，他说的小玉能不能借我3000块钱，我这真是难到这儿了。我说行，那我借你吧。我朋友说行，我一个月以后就还你。结果一个月以后吧，他就还了我1000。我当时就想，那肯定是他为难了，我也不想说那难为人家，我就没要这个钱。但是这个钱呢，现在还差我2000，欠我1年了。我最近吧，我就天天跟他念叨这个事儿，我说这怎么还不还我钱呢？我说就再难这1年，是不是这2000块钱也应该还我了啊？是是是。结果你猜他跟我说什么？你活该。那你说你不活该吗？那眼瞅着都还不上了，有机会还。他们在一起上班，开支的时候还开到他那块儿，我说你就直接扣出来吧，那都明显都已经是不想还钱了。再说你借钱跟我花钱请人吃饭，这是两码事儿，你知道吗？我那是属人际关系，你这是什么？借钱就是借钱，那借钱我找你要没毛病啊。然后你又是怎么解决这个问题？给我朋友打电话。嗯，你说吧，你是怎么打的？不是打电话，我说那个你欠钱是不是得还了？那你正常要钱，那我没毛病吧？那我认为你看你不好意思要，然后你的朋友那只能是我要了，就相当于说我朋友如果说欠我钱，那你也可以要啊。因为那你看以后咱们要是两口子了，那就是互相配合呗，把自己钱也得往回收一收啊。 对不对？执行力很强。我始终觉得他现在他没这个钱还我，他肯定也是难。而且你说我这钱都借出去了，结果你现在是钱没要回来，打了个电话我俩也彻底掰了，不联系了。现在是钱没了，朋友也没了。哎，主持人呢，就何况是这点事儿啊。我这个人嘛，就是比较爱热闹，尤其是好朋友了，或者是你看我都幸福了，我也想给别人带来点幸福。比如说他身边的女朋友，我身边的男朋友，我说张罗张罗，对，张罗张罗，撮合一下。没想到人家幸福了，我俩的噩梦就开始了。哎呦我的妈，这天天那是噩梦吗？七夕情人节过节的时候，人家你的朋友送给我女朋友一束玫瑰花，我当时跟你说啥了？我说妈，真浪漫。我说我这处2年了，我这一个花骨朵我都没收着。我就觉得两个人在一起，只要两个人开开心心在一起，每天都是情人节。微信里面就5块钱，都不到，我到哪儿买玫瑰花？一朵也行。我刚买完烟，没钱了，你让我怎么浪漫？是不是要的太多了呀？我就是觉得他跟最开始不一样了，浪不浪漫的，这事儿可以不说了是吧？对，看他无言以对，接着往下说啊。上个月我出差，因为那个舞蹈演出，我要上外地出差。嗯，我出差之前我特意问他，我说我这次出差吧不是2天3天、啊、我说可能得一个月甚至一个多月、嗯、我说咋整呢？我说我自己去也不安全呢，我说我自己我也挺害怕的。我说你能不能，您从事的是什么？舞蹈老师，舞蹈演出跳舞。这个你们现在演出还有不安全的事儿啊？还有不安全啊？我们还是挺安全的。挺安全。他们有不安全啊？不了解。演出市场那么乱吗？哎，隔行如隔山，隔行如不了解，不了解，不能瞎说。还有不安全？他胆小，怕黑。没你照样活这么大，所以你要站在那儿被他质问呢。行，你接着说吧。然后我就特意问他，我说那个咋整啊？能不能跟我去啊？行，去呗，那个我陪你去，要不你一个人在那我也不放心。我说行，我说那你要跟我去的话那就去呗，咱俩就去呗。结果没待2天半告诉我不行，我就在这块待着，我一个人待着没啥意思。你再一个我不能一直陪着你啊，我得干我自己的事儿去呀。这话说完了之后你猜怎么着？第二天人自己开车走了，声都没跟我说一句，人家走了。我在那待了快10天了，我一看也安全了，没有什么危险了。我说再说了，那我也得挣钱，我不挣钱怎么去生活啊？
那当时是不是你答应我的？你说的行，我跟你去，你自己一人我也不放心。你如果要是没答应我的话，我是不是我也不出差了？我就消停在家，这头咱俩就各自上班呗。那是不是你答应我的？那你为什么说完你又不算数了呢？主要我不得给你挣钱，挣彩礼钱吗？还有别的事儿吗？事儿太多了，还有呢。我有一天吧，在家难受，发烧了。发烧了，我就给他发信息，我说妈老难受了，我说发烧了，我说起都起不来了。他跟我说句啥？你多喝点热水，然后你吃点药，你要第二天不好，第二天一早赶紧上诊所打一针，一针马上见效。这怎么了呢？我说我难受，你为啥不过来看我呢？咱俩隔着好几百公里，然后我还上着班挣着钱，我怎么去呀？你说一个感冒而已，又不是说真的说有生命危险，说得什么大病住院了，我说那你说我不去，我是过分了。那你说一个感冒，那就是多喝水吃感冒药，然后去实在不好咱去打针。我要真是得大病，我还能有口气给你发信息吗？大夫也通知。不是，那你要什么呀？你直接说，我们不懂。我就觉得他给我的陪伴少了，他不关心我了呀。那我都说了，我都那么难受，勒都没勒你，人家告诉我你扎一针马上就好，第二天。那应该怎么做？标准答案。标准答案就是，我觉得他得过来。主持人，你说我就说他事儿多，他真的，他现在事儿他这特别多。你说我好不容易有时间，我带他出去玩儿，然后在那个农村，我订了一个民宿。就是那个地方非常美，有山有水的。那你说去农村吃的肯定是入乡随俗啊，对不对？挺好的呀。对呀，你说大锅菜大锅饭，然后呢人家是有饭店，晚上了我俩是开了一天车到那儿，然后也非常疲惫，到了那个民宿做得非常干净。他一开门一瞅，哎呀妈呀，这床单洗没洗啊，干不干净啊，卫不卫生啊。然后我说那就先把东西放着吃饭吧。这姑奶奶倒好，到那块了，我说吃小鸡儿啊，我不吃肉，我说那吃河里边的鱼吧，这是纯野生鱼。他说我不想吃荤的了，我说那咱点素的吧。我点了两个菜，人家一口菜没吃，然后还给我一顿埋怨。你咋不告主持人你点的是啥菜呢？尖椒干豆腐，小那个农村的笨鸡蛋炒小葱，这菜。咱俩在一起两年了，我啥时候吃过炒过的鸡蛋？我啥时候吃过炒过的干豆腐？什么时候吃过？我不寻思把最好的给你吃吗？那笨鸡蛋，农村的笨鸡蛋嘎嘎香，是，指定是嘎嘎香。他自己在那块造六宝，我自己在那饭桌上坐半个小时瞅他吃来着。你不说你不饿吗？我就对不住啊，姑娘，确实听不下去了。你这样很难嫁出去，知道吗？我是真是替你着急。你看你多少个标准，对我好，我所想的你必须办到，我没想到的你得替我想到，我想到的你办不到就是不爱我。就是今天你所说的每一句话，反映了现在好多小女生的一个心态。我们是世界的中心，恋爱之后我们是世界中心的中心。我们不会让全世界折服，但是我们会让一个男人拜倒在我们的石榴裙下，并且让他永无翻身之日。你觉得真的找到这么一个男人你敢嫁吗？我想问一句，爱不爱的你们心里有数，你们倒听听老师们的建议，看看你们应该怎么做调整吧。让我们一起进入丘比特问卷。我请问女生，这50万彩礼是底价吗？有还价的可能吗？我只是觉着他的态度对我而言很重要。但感情，它不是用金钱来量化和衡量的呀。有很多人，就是因为彩礼突破了自己的承受的底线，和这样的一种能力，最后感情没了。他很想结婚，买了婚房。您的要求是必须在婚前还清这一个婚房的房贷。两件事从面上看，你最爱的是自己，甚至您的自私一览无余，因为您明白这两件事靠他本身做不到，但是靠他父母能做到。您想榨的就是他父母的钱吗？
他父母把养老钱拿出来，可能这两件事情都完成了，以后您自己就一劳永逸，没有负担了，老人死活你就不管了。你们还真的在乎对方吗？很显然你们两个人距离已经越来越远，所谓的爱情在你们这里我真的看不到。既然不爱了，就坦坦荡荡明明白白的说清楚，这个男人并不是你真心想嫁真心相爱的人，您自己心里掂量一下。谢谢。谢谢伯王兄。徐总，谁提出的要谈婚论嫁？谁提出来的？我提出来的。什么目的？咱们跟人在一起就要给人一个承诺，给人一个责任嘛。一个家是什么？你给了什么呢？我很怀疑你和他结婚的动机，不光我怀疑，他也怀疑，因为压根儿你没有给一个女人足够的未来可以获得幸福的理由，没有。你工作不稳定，但你花钱大手大脚，没有规划，面上好像是把钱都给了女方，但给女方钱的目的到底是什么？女方为什么要你钱？因为他认为你不会管钱，你不会生活，但是你把钱给了女方之后还怎么样？拉着她去买单，十次九次去请客，根本不就是量入为出，没有规划。这个女孩她不敢嫁给你。女生，我就怕万一，万一她要再使劲一把，拿到了那100万，你可怎么办啊？你没有借口了。这个男人你心里是不踏实的，你是不敢把自己交给他的，但你偏偏用一个钱作为了一个借口。但是我就怕万一他答应了怎么办，未来的生活怎么办？你拿到了那100万你就安全了吗？能过到幸福生活吗？没有。所以你们俩可能还可以继续再谈恋爱，但是现在远远不是谈婚论嫁的时候。这个男人真正如果能醒悟的话可以试一试，如果不能赶紧就好聚好散吧。就这样。谢谢徐总。曹老师啊，我比较认同徐总说的，这男方确实是这个，咱说实话啊，仗义啊，义气，这都对，社会上交朋友都很正常。但是，这恰恰是女方在钱上卡你的一个重要原因，她肯定是觉得你太大方了，她会觉得可能在婚后，如果你继续这样的话，开始稳定的过日子了，还这样的话，可能对她的生活是没有一种保障。她其实想改变的是你生活的一种态度。但是反之又说女生，那如果我是说，如果她真的特别爱你，社会上方方面面的朋友也帮助她，不用父母，她真的借出来这100万了，你们俩婚后要背上这100万的债务，你愿意吗？啊，你可以不回答。再说第二个问题，如果她在婚前把贷款全部都还，你甭管她怎么还啊，就是正常手段全部都还完了，但是房子没有你的名儿，你乐意吗？一样。那么50万彩礼不要了，你拿你准备这50万彩礼去帮我把房贷还上，你愿意吗？其实俩人就没有就是协商好，也没有沟通好，各有各的难处。但是刚才说的，我个人觉得除了这个彩礼跟结婚这事儿以外，其他全是鸡毛蒜皮的事儿，就是没掰着清楚。反正我支持徐总的，你们俩可以再试一试。对，但是一定要冷静，想清楚未来如何啊。那鸡毛蒜皮指导一个问题，就是不够爱。对，这问题还挺大的。来，我们听听山大老师怎么说。曹老师这几个问题问得太扎心了，每一个问题都直击要害。姑娘，你知道就是你这种霸道的自信是来自哪儿吗？来自于你觉得他配不上你。当一个女人在婚前大言不惭、漫天要价的开彩礼的时候，我告诉你们，这些男孩，就是这个女人根本不爱你。因为如果一个爱你的女人，她会非常非常的小心翼翼的去考虑，男方的家庭是什么样的，那我开出这个彩礼的价钱，对他们家来说是不是有负担？我会不会让我的男朋友为难？一个爱你的女人，她会考虑很多很多的。他不会不管你的死活，
我不管你怎么凑钱，你反正这钱你得给我，这房贷我不管你怎么弄，反正必须得还，而且还完了你还得写上我名字，因为爱你的女人她会心疼你。你在她的身上能看到心疼吗？你在她的身上只是看到了各种各样无理的要求，各种各样无端的作闹，就是她要的你永远欲壑难填，就算你给了她一枝玫瑰花，她会觉得别人收的是一束，凭什么我只有一枝？就算你在她生病的时候及时赶到了她的床前陪伴她，她会责怪你为什么来的时候没有给我带上一碗粥，就是因为在她的角度，她永远都考虑的是我要出各种各样的难题来为难你，以示你对我的忠心，以示你对我的忠诚，以示你就是配不上我，必须要这样伺候我。所以我觉得女生提出种种的要求，就是在设置一道又一道的门槛，这个门槛告诉她你高攀不起，就这样。好，谢谢尚娜老师。我觉得就听他们俩这个很极致，就特别多特别多的感触。我相信这个姑娘的想法不代表这个姑娘本人，周边的很多小闺蜜也是这样的吧，对吧？对，小姐妹也是这样的，对吧？你现在的很多遭遇，你身边的很多那个好哥们儿也是这样的吧，对吧？就只要一谈恋爱，现在你看几个必要条件嘛，男方的钱要上交给女方，对吧？男方要照顾女方的情绪价值，对吧？是不是？最后就是一旦进入谈婚论嫁阶段的时候，彩礼是个绕不过去的坎儿。本来结婚是多喜庆的事儿，为啥现在就这样全倒在这儿？你们想过吗？现在有很多女生在婚恋当中老犯这个错误。你们总认为一段感情可以改变命运，现在好多年轻的女孩是把婚姻当成改命石的。我结了婚了，你看我有了50万了，50万能改变你的命运吗？我有了一套没有贷款的房子了，没有贷款的房子真的就安全吗？恋爱的本质不是人吗？婚姻的本质不是契合吗？你们把这个本身都忘了，那能幸福吗？肯定不幸福啊。他心里真有你，在你病的时候他会做出反应的。那个你心里真有的男人打一个电话来说喝水打针，就那两句话也许你都温暖的不行，对吧？然后你们再回你们的感情里面看要怎么做。让我们一起进入真情60秒。小月，我觉得2年了，我们这段感情真的来之不易。我希望以后的日子呢，我自己会对自己有一定的改变。我们两个人之间以后相处呢，不是说一味的一个人舒服去压榨对方。我希望以后的日子呢是互相取暖。我希望我们的以后是美好的，我也希望我们的以后是通过我们自己的努力去制造出来的，不是说想象的。其实你说我变了，我真的没有变，我也一直都特别在乎你，特别喜欢你。我希望我们还能走下去。谢谢两位，请回吧。请回，请回，谢谢啊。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栏目的唯一官方报名热线是02-2360-6301，情感困惑的观众可以来电报名，不收取任何的费用，小心被骗。来，伯鸿兄，如果内心没有爱到想嫁，真的不要匆匆忙忙走进婚姻，男出女不出。这其实男的应该是大概率能出来，但女孩有点不确定，我说他也出吧，双出。曹老师，你有没有觉得其实你真坐在我们这儿的时候跟在电视机前看是不一样？不一样，完全不一样。你有没有发现其实你要多录几场这个东西，你们能出特别好的相声段？
我现在特别生，已经有了是吧？包袱都有了是吧？创作欲特别特别旺盛。我真的没有来咱们节目太就是那种新鲜感特别强，哎，就真的没想到，就是可能在生活当中啊，各种琐碎的事情，两个人通过日积月累，这矛盾逐渐升级。啊、其实你要单练哪件事都特小，对，时间长，哎，完了，有的时候就解决不了了。嗯，但是我是觉得男孩有可能。有可能出 男出，哎，对，女不出，因为毕竟还可能广泛意义上来说，男孩只要大大咧咧的，觉得那有问题我就解决呗，那个可能有这种性格。嗯，但是我觉得女孩从刚才她的所有表述里，可能是真的对男孩的一些生活方式，还有对未来的生活有没有保障，她会有很多想法。就这就她就觉得这个人不合适，是是，对，已经劝到这程度了，我觉得她更应该冷静的去想一想。对，我觉得会双处。为什么呢？因为女孩啊还没碰到一个能把钱全交给她，然后呢还答应说50万给她，还没有房贷的这样的一个男人。来吧，我们看看他们自己怎么选择，请开门。